大家好，我是小猛，今天和大家分享一个冰糖银耳雪梨炖黄桃。尤其在寒冷的冬季，感冒发烧咳嗽的人特别多，可以多喝这个汤。首先把去皮清洗干净的雪梨2个切成厚片，雪梨有润肺化痰、清肺止咳的效果。把切成厚片的梨顶刀切成长条，然后转个方向顶刀切成梨丁。雪梨汤的这种做法你喜欢吗？这种做法老人和孩子都特别的喜欢。清洗干净泡发的银耳1朵，首先把银耳的根部去除干净。银耳的根部发黄发黑的部位不可以吃的，一定要全部去除。这一步要把银耳切成小块，能帮助银耳快速的融入到汤汁中。把切好的银耳放入盘中备用。冰糖黄桃罐头1瓶，把黄桃切成长条，再切成黄桃丁。黄桃的口味酸酸甜甜，非常的开胃。切好的黄桃和冰糖汁水放在一起，取一包汤罐，放入切好的雪梨，放入切好的银耳，放入一把金丝小枣，倒入适量的清水，按照个人口味加入适量的冰糖，盖上砂包的盖子，开锅上气以后转小火，慢慢炖至60分钟。炖制时间到以后，打开锅盖，下入切好的糖水黄桃丁，一道非常美味的冰糖银耳雪梨炖黄桃就制作完成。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观看。